Hello，大家好，我是小妹，今天给大家介绍两款护身符，一针是招人缘的人缘苗，一针是折度金天神，也叫铁钢天神。好吧，我们先来看第一尊了哈。第一尊铁钢天神，它是有它的原装的这样的一个妙盒的。这一尊呢，它的颜色到用料都是非常的漂亮的。然后呢，它是外面的涂了那个金粉金粉，然后里面的话是用那个圣粉制作的先看一下整个佛牌的一个品相是非常的好看的后面呢是有那个龙吃龙这个也是永远吃不完，永远吃不尽就是招财的意思，让你的钱永远源源不断有用不完的钱，花不完的钱。然后呢，后面的话是还有拉呼天神拉呼天神也是有招财、吃小人的一个功效的。我们先来介绍一下这一尊佛牌的。这一尊呢是由大法会开光祈福加持的妙明寺哇布拉玛哈塔，也是做那个折度金非常出名、非常厉害的一间庙了。佛历是2550年的，距离现在呢已经是16年的一尊牌了。那么品相能够保存的这么完美这么完好的话，已经是比较难得的了。折度金呢，它是天神专门是管财运财气的，在泰国呢也是比较流行的佛牌之一了。折度金呢，在泰国也称为成愿天神，是因为成愿的事迹最为多的一位天神，尤其是专门成就的大愿，在整个泰国甚至世界都是拥有非常多的粉丝的。泰国还曾经发生了为了抢购折度金造成了一个台彩就是踩死人的一个事件折度金呢和拉呼天神一样，他们都非常是喜欢有正气的善信人，非常非常就讨厌那些背后偷偷摸摸做小动作的人。折度金呢，在协助钱财以及金钱方面呢，非常的知名。不过呢，善信呢，到折度金这边许愿，也一定是要合情合理当然不可能是说一夜暴富、一夜致富不可能不努力就能得到的。所以呢，我们也要通过自己不断的去努力当然，如果是偏财运的话你的人生当中偏财运多的话，你也可以很快的得到偏财的。它的功效呢也是非常多的，能够帮助辟邪挡险，主正财偏财，避小人，主人缘，帮助权力，帮助事业，帮助生意。今天呢，就特别想要给大家讲一下这个折度金的传说。关于折度金的传说呢，有很多不同的一个传说佳话。许多人呢都怀疑呢这个天神的由来，甚至有人认为这个名字呢是为人为创造出来，或者是无中生有捏造的。不过呢，有去查阅了一些书籍呢，但确实折度金是属于印度教3大主神之一也就是比斯奴的化身。还有一个故事呢，在泰国呢是相当出名的，是说在泰南诺坤府呢有一名警长叫坤潘，他在任职的时候呢屡建奇功，破案无数，凡是神秘的危险的场面他都能够逢凶化吉，平安的度过，被人非常尊敬为警察长官。潘坤呢活了108岁，
在去世的时候呢是2006年10月5日，约有20万民众到达洛坤的那个地方，还有那个庙瓦布拉马哈塔。尽管呢警方呢一直是封锁前往寺庙的路，但是还是有成千上万的人仍然从晚上步行到寺庙来送昆潘最后一程，可见当时那个昆潘是多么的德高望重，受到万人敬仰的正派人物。昆潘呢，它是与泽度金有一个结缘，起源于一名女赞童，泽度金从她的身上嘱托人去叫昆潘过来。当有人奉命去找昆潘时，昆潘已经来了，有上千人就跟着他去寺庙。昆潘一到寺庙呢，泽度金马上就开金口说，他等昆潘已经等了1500年，因为过去有被一位白衣使者风水而发挥不到自己的功力，救不到人，因此呢就嘱咐昆潘帮他做金身，必须找到一棵名为那个古树来雕刻他的神像。昆潘在森林里面找了很久很久，终于找到了那一棵古树。后来昆潘呢就指示此树要从中间砍伐，但砍树倒后呢，工人却无法将树搬出树林，用尽各种方法都不能移动树木。于是呢，昆潘就画了一张符眼符绑住身后，工人就能够轻而易举地将树运到山下。自此呢，昆潘就自己亲手刻画了泽度金的神像。后来在1986年呢，在洛坤风水的府地呢，有一个寺庙，就在昆潘在天神的指示，根据泽度金的指示呢，就突破出1枚圆形的泽度金金牌。在泰国当时呢，佛牌还是长方形跟圆形的时候呢，就已经是有出现了这样的一尊佛牌，在泰国当地是非常轰动一时的啊。所以呢，这就是昆潘与泽度金的这样的一个故事了。我们接下来看第二款。那么第二款呢是人缘鸟，也叫姻缘鸟，它是对于恋爱或者是对于已婚的人都是可以增进感情、巩固关系。凡是恋爱中的人，如果总是因为一些琐碎的事情吵架，姻缘鸟呢就能够起到很大的作用，能够保佑家庭和睦。这尊人缘鸟呢是由库巴邦开光祈福加持的妙明寺瓦班坦里佛历寺2564年。那这款采用的材质呢是比较多的，有用到师傅房间里面放了很久的一些东西，然后来进行制造的，然后还有师傅的一个签央。人缘鸟呢，我刚才就已经跟大家讲过了哈。人缘鸟大部分呢都是分为单鸟或者双鸟，这一尊呢，通常我看到的是双鸟比较多啊，就是它最主要是增加口才、人缘、招财。所以呢，然后呢也叫姻缘鸟，然后就是在婚姻感情上的问题，也能够帮你处理得非常的恰当啊。谢谢大家支持了。